还书的时候一定要先交给柜台的志工妈妈，经过电脑完成手续哦。所以我们绝对不可以把书直接放进书柜啦。我看完这本书了，可是我忘记带借书证了耶。你新来的，还书不用借书证的、啊、怎么一个暑假都忘记了呢？而且一定要交给志工妈妈哦。阿姨，我要还书。好，谢谢阿姨。好，选拔赛好像不错看哦，这本我看过了。德罗鼠也想帮忙，好像也不错。这本我也看过了。图书馆的书看完一定要先放回原位，不可以随便乱丢，不然书坏掉了，你可是要赔偿的哦。怎么会有一本书？吼、哦，是谁这么没有公德心啊？对啊，对啊，真是糟糕。不如我们把它放回原位吧。好啊。Thank you.